他们会出爪布奇诺，然后这个奶油可能狗狗、猫猫是可以吃的。我一定要去 try 每一间的特别的咖啡店，然后到现在我都没有喝完。一杯咖啡有3个价格，只是我是站着喝，或者是我在外面喝，或者是我坐在里面。场地费就是。对。所以你们会早 C 晚 A 吗？我来回答。早 C 晚 A 的话，其实呢，最早是在女孩子比较了解的美容护肤界先传出来的，是说早上适合用一些维 C 类的产品，然后晚上适合用一些 A 醇类的产品。但是呢，众所周知，这种打工人就把它开始演变一下，早 C 晚 A 就变成了早上喝咖啡，晚上喝酒精，然后来给打工人一点快乐。所以你们会早 C 晚 A 吗？就你想一下，你喝咖啡，你晚上又喝 alcohol， then 你的 expenses 就比higher。哦，你一定果然是职业病。我觉得早 C 晚 A 还是蛮必要的，而且它也凸显了打工人的矛盾性，就是早上我们要很清醒，就要逼自己喝一点咖啡，那晚上又想要让自己不要那么清醒放松，只好喝一点。我这个人就是酒精过敏，我没有办法去沉醉在这个酒精的快乐当中，再加上我是互联网人，可能就是变成了早 C 晚 C。刚开始的话就觉得有点蛮惊讶的，竟然会超过西方的一些国家，说在上海是全球咖啡店最多。说那个自豪感的话，是刚开始有一点点，后面就觉得透露着一丝无奈。可能是大家压力太大，太需要咖啡因来给大家一些刺激了。在咖啡的基础上有创新的时候，我觉得这一点让我蛮自豪的，因为老外的咖啡总是那么几样，然后在上海的话会有越来越多不同的，就是加荔枝的，或者加酒的，或者加什么绿豆的咖啡，就是这种中国传统的咖啡也融合进去。这一点让我比咖啡店多更让我自豪一点。还有一点比较特别的是，一些小众的咖啡，比如说有一些特调的一些咖啡店的话，如果他们不忙的时候，会给到你一些非常详细的介绍。比如说我刚刚帮 Cecilia 买这杯，他特别要求我说，哎，你赶紧喝一口，一定要喝第一口。真的你有喝吗？我的第一口。对，我没有喝，我没有喝，不好听。他特别邀请我说要喝表面上的第一口，喝完之后再把吸管插进去，喝下面的果肉跟咖啡一起。所以就是比较特别的咖啡店，更加会给你介绍这款咖啡设计的初衷和怎么去喝到最好的那个味道。对，我觉得这一点让不同的想要喝咖啡的人去感受到那种服务的感觉。我来这边第一个我知道的咖啡很出名的，就是叫 Starbucks Roastery。每一个人要来上海，一定要去那边，因为这 Roastery 应该全世界只有应该是5家吧，上海是其中1家。然后我去那边，我就第一个先叫一杯咖啡，然后拍照，一定要有 background， 就是上海的 background。觉得我来过第一个。所以你的 key point 其实是拍照好看，打卡，对 ，Facebook 也要放 ，Instagram 也要放，这2个一定要，就是变上海的旅游景点。对，然后每个人就会跟你讲这个咖啡我们知道了，大家都会觉得你就可以很proud的跑出去。我觉得 proud 的地方在于很多世界不同的烘法跟手法，就好像北外滩那边有一家叫做 ALT 咖啡 ，Alt 觉得印象很深刻，因为它用的是一种叫做松屋的手冲方法，是很传统的日式方法，冲出来的味道就是会让一个重烘焙的咖啡变得更苦。它跟一般我们在手冲的时候不同，它焖蒸的时间会变得非常久，一般我们手冲可能就30秒，但它可能会冲个2分钟，而且它在冲的时候不是这个高度，它是这个高度在冲，就是这个技法，它可以从日本一路流到上海，到现在都还有人会用这个东西，我就觉得很好玩。喜不喜欢喝是另一回事，但我觉得可以保存这种东西，就是展现了上海它的包容性吧。我觉得这点是比较有趣的，因为以前大家都会觉得好像现在的生活都追求一个快啊，然后流量变现什么，但还是有很多这种小小的咖啡店，它默默的撑着，它就只是为了把咖啡做好，这点是让我觉得很好的。比如说我们马来西亚的，我今天就问我爸爸，你们喝咖啡是多少钱啊？平常的咖啡，比如说 Kopi O， 他就讲 within 就是差不多我们的3-4块人民币，那个只是黑咖啡，普通咖啡就有加奶的，差不多5-6块钱人民币。我来这边的时候，我看到咖啡很贵哦，第一次就来就是先
一定要喝上海的第一杯的哦，就是20多块嘛。我不敢喝咖啡，我觉得太贵了。我觉得台湾跟这里的咖啡消费习惯倒是差不多，平常也是大家去那边聊聊天，然后社交场所一样，所以我觉得没有太大的差别。但我觉得比较有趣的是，我以前去意大利玩的时候，我在咖啡厅里面点咖啡，然后我一个人，它上面有一杯咖啡有3个价格，我都选的最便宜那一个，然后他就给了我一杯小小 espresso， 他只能让我站在他的柜台那边直接喝，我边喝边跟他聊天，他就说哦，这个最便宜价钱是你点完你就在柜台那边喝一口，喝完就走了，中间那个价格是你要坐在外面那个位置的话，你就要多付一点钱，那最贵那个是你要坐在店里面，就会是更贵的。但这个是我觉得怎么会有这种特别的服务方式？所以给你的咖啡是一样的，咖啡完全一样的，就是 espresso， 只是我是站着喝，或者是我在外面喝，或者是我坐在里面。场地费就是。对，这个是其他地方任何国家卖我都没有遇到过的。就是越来越多的本土的咖啡品牌，为了吸引大家客户嘛，绑住他们就会出一些储值券呐，会送很多优惠券给你，3折券、4折券、2折券，然后送给你。你本来可能并没有想喝这杯咖啡，然后看到他突然送了一张券给你，那我就来一杯吧。因为他有时候还会，你可能储个100块，他送你10杯，然后快到期的时候，我们就只好请办公室所有人喝咖啡这样。还有一些咖啡店会对狗狗啊、猫猫啊非常友好。星巴克有出那个中文叫卡布奇诺，就如果你带狗狗去的话，他们会给到你1小杯的奶油。然后这个奶油可能狗狗、猫猫是可以吃的。然后如果有一些咖啡店的话，我有看到他们会在门外边放一个水盆，就夏天狗狗会比较热嘛，主人进去买咖啡了，狗狗可以在外面喝点水休息一下，这种会对宠物友好，也是越来越多的一个大趋势。我们的咖啡在马来文叫 kopi 讲，就是大意福建话是叫店。OK， 早上起来大家都会去 kopi 讲喝啊。我们喝咖啡呢，有白咖啡，又有应用 kopi C， 还有 kopi O。我们叫 kopi O， 就是那个黑咖啡。O 是闽南话那个黑嘛？对，然后就是还有一个就叫 kopi C，kopi C 就是咖啡加牛奶。我们在马来西亚的咖啡呢，就没有像这边的咖啡这样 high tech， 就是哇，全部就用 machine 啊，没有的。然后还有很出名的white coffee， 就是白咖啡，是从怡保来的一个小的咖啡店。它那咖啡呢就加炼乳奶，因为那咖啡就看起来是白的，所以他们就叫 white coffee。我好像在香港也买过白咖啡，就是后来很多地方超市会卖。哇，那这个白咖啡。突然带货，3、2、1，上链接。家人们对了，点击下方小站位，然后拍口笔。如果是从我小时候开始，上海的咖啡文化是你会到一个咖啡厅里面去坐下来，点一杯咖啡或者点一个蛋糕去进行这种下午茶的一个形式，然后慢慢的就现在变成了咖啡室。我们的咖啡就是感觉日常生活的所需，因为实在太快了，大家工作节奏。然后还有一个是非常好的跟朋友 social 的一个方式，就大家一起出去玩啊，就会说选一家咖啡店，大家都喜欢的，然后坐下来聊聊天。所以就是从1对1的一个非常优雅的一个下午茶形式，变成了大家可能朋友之间非常轻松的一个 social 模式。很多的那些包括上海的阿姨妈妈、爷爷奶奶，都是生活里面已经离不开咖啡这样东西了，不单单是年轻人在喝，爷爷奶奶也喝啊。对，就是硬通货的话，第1名是可乐，可能第2名是咖啡。其实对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现在上海比较火的一个牌子叫 Manners， 我是在他在那第1家门店的时候，就在那边买过咖啡喝，就觉得还蛮有特色，这么小一家店都可以做咖啡。然后逐渐的这么几年下来，就看到它遍地开花，开了几百家门店，很不容易，而且是一个本土的国产咖啡品牌，然后就性价比很高，所以目前对它的印象会非常深刻。然后还有越来越多的年轻人会在社交平台上面去做各种各样的特调或者家庭自制，教你放不同风味的东西进去，然后你可以做一杯自己的特调的咖啡出来，我觉得也蛮有意思。我其实蛮久没回台湾了，但胶囊咖啡还有像挂耳式咖啡在台湾是蛮红。台湾的咖啡就像奶茶很多变化嘛，很多不同的口味在里面，但是台湾的咖啡现在比较多人喝的是黑咖啡，手冲咖啡比较多。我如果没记错的话，以前像我爸妈他们那个年代，他们还是很流行是用西红，就是筛烘那个壶来煮咖啡的，所以那个时候的咖啡厅很多都必须配有这样的装备，然后到后来才是到意式咖啡跟现在手冲咖啡的阶段，然后台湾慢慢开始接触一些不同产地的咖啡豆，然后会引入
到台湾那边，甚至台湾自己有一个地方叫古坑，它其实也在本土算是蛮红的，但是在海外会比较少见到，因为它产量很少。但我自己喝过一次，因为它是比较偏重深烘焙的，我就没那么喜欢，但还是蛮多人给它蛮好的评价。它有一个很有趣的状况是，很多咖啡店喜欢维持小小的，它可能就1家或2家，然后它都会选择在一些老店或者是老的屋子里面，然后改造成一个很有特色的地方。因为台湾人蛮喜欢在咖啡厅待一整个下午啊，或者是聊天什么的，跟上海比较不一样的。我是后面才会喜欢喝咖啡，我不是从小就很喜欢喝咖啡。我妈妈就是少数民族，然后我爸爸就是华人，我们大家都是讲4个 language and dialect。我外婆就会讲土著话、一般话，我爸爸呢就会讲中文，所以他们2个讲话就是等于鸡跟鸭讲话。鸡同鸭讲。对，唯一一个可以 mix together 就是咖啡。我外婆每一天早上就是会泡一杯咖啡，她不用问我爸爸，我不懂他们聊什么，只是她会知道我爸爸喜欢喝怎样的咖啡，大家就很开心。如果别人做给他，我爸爸讲，这个咖啡不是很好喝，我会 feel 到那个咖啡的味道特别香，因为我外婆已经去世了，我会记得那个温暖的那种感觉嘛，就是回忆。大家2个不会沟通，可是因为一杯咖啡，大家就在一起，明白？不要哭，对。很感人，很感人。对，我是少数民族嘛 ，when 他们有 guest 来，他们第一个会问你要喝咖啡吗？我们土著话就讲，udah ngilu kopi deh。再来一遍。udah ngilu kopi deh。慢一点，慢一点。OK，udah ngilu kopi deh。你喝咖啡了吗？苦杯，我们叫 kopi 就是 kopi，udah 就是你喝咖啡了吗？我们就叫 kopi哦。它通常都是咖啡加糖，一边聊聊，然后一边喝咖啡，然后就蘸那个沙大饼。我印象最深的就是，我的上一段恋情其实就是因为喝咖啡才产生的。认识是朋友介绍，但是我们一直几个月都没有联系，就是单纯加了个微信。然后后面是因为拍了一杯咖啡发在了朋友圈，然后才因为这杯咖啡就突然聊了起来。最后发现，大家还都蛮喜欢喝咖啡的，然后其他方面都还蛮聊得来，慢慢的就在一起了。当然这也已经是过去式，所以就是对我来说印象比较深啦，就喝咖啡喝到了一个男朋友。这大家是有机会喝到的，那个是我之前去云南丽江，它有一个很小很小的古镇叫做白沙古镇，那边有一家咖啡厅叫卯咖啡，就是子丑寅卯的那个卯。然后我们就去了以后，喝到那一杯咖啡真的是惊为天人，它里面的花香果香丰富到我没有办法形容，而且它还是带有一点点的苦味以外，它其他的茉莉花香跟其他的风味都不会被它冲淡掉。老板那时候是讲说，它算是云南本身当地的豆子，它烘出来的。给我的那个旅程里面画上一个蛮好的句点，因为那时候基本上已经是我在云南玩的旅程的最后了，所以那个次让我非常的印象深刻。所以只要有听到朋友要去丽江玩的，或是云南玩的，我都会推荐他一定要去那边，就算是为了那家咖啡厅跑到那个古镇，我觉得都非常值得。拜拜，拜拜，下次见。等下，怎么？